你知道吗？肉眼看不见的螨虫和细菌正在侵害你的身体健康。大部分的皮肤过敏、鼻炎等问题都是尘螨引起的。不好好处理的话，长期接触会引起各种健康问题。和市面上大部分除螨仪不同的是，它是一款创新充电款的无线除螨仪，机身小巧，同时又有着超高颜值，使用起来也毫不费力。走，我们去试试。一键启动，可视化的成盒，而且它又小又轻便。哇，无线除螨真的是太爽啦！再也不用因为线不够长、插座不够多而烦恼啦。